看看人家仰壳睡觉，人家都趴着睡，躺着睡，只有他仰壳睡。你好厉害呀！你好凶啊！你好凶啊！呀！你又干嘛来了？又想吃肉肉了？那肉肉也不能每天吃吧？早晨吃点就行了啊！去吃猫粮去啊！扒拉我也不行，扒拉我也不能吃了。你认得我吗？跟我说那么多句，你有的尊严我熟悉。干啥？放他！